你这个孩子舌苔比较厚腻的，是不是咳了很久了呀？对，是咳了好几个月了，一直不好。是不是以晚上跟早上咳嗽为主？对，早晚咳的特别多。孩子出汗比较多，出虚汗比较多，芒刺很深，很多内火。我家孩子就是，现在你说的太对了，他说天天虚汗特别严重。好，这个没关系的。其实大家看这个孩子的舌苔，他那个舌质淡白，就说明他体质是个寒体。有芒刺的话，就说明积食内火，有瘀火在体内。这种孩子一般脾气比较暴躁，脾气比较大，然后整个舌苔比较厚腻，痰湿比较重，经常容易咳嗽和痰，出汗多。去医院看过没有？拿过好几次了，所以做那个化做了好几次没有用，拿过敏的药吃也没用。你这种是属于脾胃虚弱、体虚咳嗽，如果出汗量不减少的话，你咳嗽好不了。它是舌苔比较淡白白，没什么颜色，体寒瘀火所导致的。你这样子吧，你现在咳嗽，我先给你开2副中药，先把咳嗽控制下来，然后后面调理脾胃，慢慢减少出汗的量。出汗量一减少的话，咳嗽才能够断根，不然你好不了的。从中医的角度出发，这种咳嗽就应该先止咳化痰，比如说可以用一点茯苓，用点陈皮、半夏、瓜蒌等等，帮助它化痰，再通过调理脾胃，恢复肠胃功能，把舌苔颜色变得红润一点，阳气恢复一下，然后芒刺下去，舌苔变得干干净净，这个孩子体质才能调得好，咳嗽才能断根。